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子老哥。渔村呢、啊，燕京顶下面的小渔村。小渔村呢、啊，这里面还是有很多的这种海鲜，做海鲜呢、啊，停车很多，很多人来这边奥内海燕京顶下面的一个小渔村。这边是奥内海，现在是还是新年假期。你看过年这边车非常的热闹，这边还是一个渔村，小渔村来的。新年了，这边车都是挤的，车跟船都在一起。你看，车旁边就是船，停靠在这边。海鲜城，电白童子湾这边的奥内村是800多户人家，4000多人的一个渔村。你看现在车停得很满，这里面有个梁王庙，梁王古庙。车停车旁边，前面的海那星星点点的就是渔船，渔船上面的灯光很奇特，渔村之夜，很多人呢。这个小鱿鱼，不断还有人过来。晚上的海边，你看还是有人在海边玩呢，很特别的一个景象。夜市，这真正的夜里面的夜市，孔明灯。再放飞。